住家用我们招牌啊。8526。这你叫的。什么叫可能是？他看车牌啊，是在讲什么？我整个问号。两排都是啊，两排都是。啊，对对，你要怎么分？随便分啦、啊。两排啊，那样。啊，你要你从。上车上车啊！来来来，上车上车。啊，这台车。你想要上哪一台？那就某一台车，那另外一台。喜欢。那一台空空不是吗？还是那一台慢的。啊哒哒哒滴。那我这个放后面好了。那我要。这边放放下。那我们就坐一台。好。好。对啊，阿妈。这这这，好，谢谢。你呀，这这这。那你现在前面指挥。啊，我指挥。对啊。我指挥什么？你在前面。你要干嘛？我要坐后面啊！欸、你怎么关门的？那就向左转，然后靠右走。有要。你就走，跟着他走就好啊，跟着 Google 走就好。嗯、啊、，Google 是走哪里？他要可能要上国道，回靠右走，然后向可能要从民族，然后上，还是你不想要走国道？就是麦帅那边，然后没有没有啊，他是直接要从民族那边向右转，建国那边上国道。OK 是怎样？就是照着 Google 走，就走比较近的路啊。嘿，你讲什么？对，他是要上国一。好啊。麦帅其实民权东路一直走也是上国一啊。其实这个时候应该没什么车，是不是？嗯，现在弯不过去。你来不及，你如果要，我就再绕回来，要从前。